各位大家好，那么今天给大家带来是一个修改后的一个，我们把这一套天赋修正了一下，就是这个属性。然后我们把判定改了一下，就是说我们把那个满月基本上都是打在它这个月食阶段，满月打在月食阶段。还有一个判定就是说你在打群体的时候，如果说没有月食的话就打愤怒，有月食的话就打明月打击，这样明月打击有个优异的效果。其他的一个判定就不变了。然后如果说你要追求极致化伤害的话，你可以切换目标再补一下月火，就是切换目标保持一下夺特。其他的话就群体的话基本上也就是这样子嘛。然后我们拿这个装备来测试一些伤害，我测下来大概是从80万左右一个 DPS 提升到了90多万啊。